妈去了很远很远的地方，她叫我帮你拍照一下，来笑一下，一二三。爸爸，我回来了，你看。妈，去上课啊。来，你们来拍照一下。知道啊，拍什么照哦？没有关系啦，拍一下子罢了，拍一张罢了。一二三。笑一笑，我跟你拍一张相。可以不要一直拍嘛？从小拍到大，拍不够咩？你知道我不得空嘛？语音，对不起，爸爸不知道，原来你不喜欢拍照。一直以来，爸爸拍的这么多照片，就是想要仔仔细细的记录你的成长。至少，拿到下面的时候，还可以把照片带给你妈妈看，看你是怎样的健康长大。最重要的是，哪怕有一天我老痴呆了，还可以靠着相片一点一滴的记起你。没关系，既然你不喜欢拍照，我也不再拍了，我会记得，不会再给你带来麻烦。你再见了，我最爱的人。爸，爸。爸，你快来！爸，爸，爸，走到一半，我忘记我要做什么了。我肚子饿了，你煮好饭没有啊？有没有煮饭啊？哇，我跟着奔跑了。来，笑一下。